乡亲继续收看《华视台语新闻杂志》。乡亲啊，你的早顿拢食啥呢？华视新闻要一一来拆解早餐内的秘密。有真侪人真爱啉早餐店底卖奶茶、奶茶，但是这个奶茶到底有健康无？讲这个做奶茶液态的牛奶精是用油脂红甲人工的添加物来掺染的，所以消费者啉到的奶是少到有够少的少。另外，隔离的汉堡内底迄块肉，可能毋是纯肉，讲大多数拢是组合肉，是掺染各种无共款的肉类甲化学的物质。像这款的早顿，咱逐工安尼食，到底会甲啥物款的风险食落咱的腹肚内底？华视新闻采访小组带咱大家找出真相。这是早餐店的奶茶，怎么这么厉害？一定是这个。这个是早餐店的奶茶。怀念的老味道。它就是要加奶精啊，对啊，鲜奶茶就不是原本奶茶了，就是要加奶精的。热水牛奶汤，还有传统红茶的滋味。这款早餐店必备牛奶茶，唔若对真侪人有致命吸引力，还有一个更加神奇的魔力。那个喝了早上都会拉肚子。真的？你会吗？会啊。如果就是最近排便不顺畅的话，会买大冰奶。早顿啉一杯无偌久，胃肠就会开始无爽快，特别到引起腹肚的滚架，想要去便所。到底这杯奶茶内面有什么秘密？古早味的红茶或者是咖啡红茶，这种比较久以前的物料呢，它以前是有添加决明子来增加风味的。那这个决明子呢，其实在中药里面呢，它也是一个比较让你可以顺畅的这个一味食材。一般红茶液内有润肠通便功效的决明子，较较互人走便所。便当若无卫生，成分数伤悬，嘛是有可能造成食歹腹肚的原因。但不关键的因素要有这罐早餐店的牛奶茶奶茶，一定会含的白色的牛奶精。一般市面上较歹买到的这款神秘的物件，其实就是成就早餐店的奶茶特殊风味的秘密武器。详细拆解伊的成分，你敢有看到？有棕榈油、桂花油、香料等等，还有3种油脂做的磷化剂。这油脂一旦若食了伤济，就会对人体胃肠产生负担。所以讲，啉奶茶、牛奶茶，较后去走便所，原来可能是油脂伫作怪。棕榈油它的饱和性脂肪酸相对是其他油脂的，就是排名是前几名的。对，那过去的话，不管是国健署也好，或者是世界卫生组织也好，我们都建议是饱和脂肪酸不能太多。以我们现行的一个饮食行为跟饮食的一个 profile 来说的话，不建议吃太多饱和性脂肪酸。对，所以说在早餐奶茶里面，棕榈油它饱和性脂肪酸相对就高。牛奶精更较白，其实就是油脂真少量的牛奶粉加各种人工添加物的综合体，以后奶茶变了加真好啉，还有营养成分差新鲜的牛奶一大赞。再加鲜奶或加牛奶的话，它提供给你一些营养，它给你的是一些钙质，所以说，不过当然说，如果你加量不多，但钙质增加的有限。营养师建议讲，上好的选择是无糖的，以新鲜的牛奶泡的奶茶，比添牛奶精的奶茶会使摄取更较侪钙质、维生素甲矿物质，嘛避免啉伤济热量。面对有特殊的风味，互人难以抵抗的早餐店的奶茶，到底你想要啉的是风味，还是健康？一切烦恼拢为这场警告的日开始。美国洛城高等法院2018年3月份所做的裁决，认为咖啡豆在烘的过程中产生化学物质丙烯酰胺，可能致癌。要求产品必须都爱写警告的字，互啉咖啡的人开始烦恼讲，啉咖啡敢真正啉入致癌的毒素。大概就是可能就是因为像一爆的时候它会生成烟雾，二爆的时候也会生成烟雾，大概这个时候应该是最容易生成的。
来看咖啡豆仔烘的过程，伫温度慢慢升悬的同时，记者伫现场有闻到香味，也就是梅纳反应产生的时刻。当咖啡豆仔氨基酸甲还原糖伫超过120度的高温下烘过加热了，有香气，色水嘛开始变深，这个时阵就会产生丙烯酰胺。咖啡豆被烘得越黑的，那个越香的就会比较多一点。听起来有淡薄恐怖，不过啉咖啡敢真正就会啉入毒素。我们的咖啡粉、咖啡豆，它有丙烯酰胺是没错，可是是微量的啦。在一些温暖还有潮湿环境就容易发霉，所以很容易受到一些赭菊菌的污染。这个是不是？哦，对，没错，这个你看，哦，就有个洞。虫蛀的，对，哎，它有点绿绿的，对，没错，它基本上虫咬进去之后，它这个伤口容易会感染发霉。这壳毒素就藏伫这表面已经生菇反射咖啡豆仔内面，要好糖就过咖啡豆仔，同款有潜在危机。这款豆仔千万唔通食。吃进去最主要造成肾衰竭，它也是一个肝毒物，它也是个致癌物啦。那它也会制造流产。所以它是一个多系统、多器官的毒物。正常咖啡豆一旦拄到温度超过25度，相对湿度伫18.5以上的环境，就可能产生甲壳毒素。也就是讲，买长期咖啡豆要安怎保存，就真重要。业者建议，若是放伫像这款一面透空气的密封袋啊，就使伫一般的室温下放2个月至3个月。一旦超过3个月，就要放伫冰箱，上好分做小包装一摆，摕一包出来使用。早餐店前台顶面做美国挂包的肉，真敢咧直直叫，敢若看到强要流嘴烂。不过你敢知讲，这香港讲的肉，其实可能不是真正的纯肉。汉堡肉里面是什么肉吗？这个我不了解，成分哦。你觉得有什么？自己觉得？我也不晓得呢。我也不知道它加什么，我就直接吃了。汉堡美国挂包肉的包装顶面写的是新鲜猪肉、大豆、蛋白要调味料以及其他的食物添加物，不过无写的是这款肉虽然有写是猪肉，不过其实有的是脆肉组成的。猪肉啊，对，还有那个沙拉，绞肉啊，他说拼装肉嘛。头家嘛讲，做美国挂包的肉是组合肉，一定会由白料靠进冰金受热，照到确保煎到全熟。是安怎有这款的坚持？第一个就是说，因为组合肉它毕竟是它加工过程当中，它多了一些加工，然后又用一些结着剂把它粘在一起，所以说这种就不要担心容易受到微生的污染。所以民众在吃纸活肉的时候，要记得说，我们一定要说要全熟。进前，台南卫生局动员几10个人，加做人客去81间早餐店，买回108项做美国挂包的肉，检验的结果，猪肉排76件，有36件蓝牛肉；牛肉排内面有10件，3件是蓝猪肉；鸡肉排差不多一半以上拢有蓝猪肉。总体平均做美国挂包的肉，无错的比例有4成。其实做法肉就是将脆肉搅搅咧，搁淋一寡调味料，还有其他会使食用的化学物质，做成新的肉料，才搁卖出去。这做成新的肉内面有一项上界平常的添加成分，就是磷硝酸盐类，这是合法食品的添加物，时常用来做做法肉的糊仔。一般人建议摄取量一天莫超过800毫克，一旦过量就可能危害健康。特别是血内面磷离子浓度伤悬，对着心脏血管也是腰子，拢是真大的负担。像组合肉里面，它那个结着剂是合法食品添加，它叫磷酸盐。像这种磷酸盐的话，其实我们政府也规定说，你的量就是有个上限，每1公斤不能超过一些3公克。不过再怎么样来说，我们的组合肉它本来是属于一些高磷的食物，像高磷的食物，我们在医学上我们都认为说是可以吃，就是不能过量。如果说长期吃到高磷食物，我们就担心说长久的话，它可能让我们血液中的磷的浓度会比较高，高血磷症长期也可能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
另外，卫福部食药署食品组嘛公告政策规定，生理人必须爱清楚标示组合肉。若是无明确标示，也是写无清楚，会使依法罚4万到400万不等。有这款的规定，就是要让消费者会使明确选择，确保家己食的早顿是好食、搁健康。老板，给我来一份萝卜糕，尖椒一点。讲真较车咧，毋过追求口感的背后，你敢知讲有可能食到致癌的物质？早餐店的煎台顶，两边的饼皮真个皮皮叫，真侪人感觉讲这真个切切饼皮食起来是酥酥脆脆，毋过真少人注意到超大的饼皮内面暗藏的危机。说好吃的话就是伤身体啊，烧烤类啊，对不对？尤其那个最严重。就是说，如果你在高温下你弄到焦黑，你看到说哇，你都已经我的洋芋片啊、薯条啊、萝卜糕什么东西，只要是焦黑，像我们吐司如果烤焦黑的话，有可能它丙烯酰胺量就比较高。丙烯酰胺在动物实验也被认为说它会增加某一些癌症的风险。台湾人上接这的早顿前3名是菜头粿、两饼要油炸粿，这都是淀粉类的物件。拄到高温会产生丙烯酰胺，再加上若是想要食较车的，丙烯酰胺的含量就会更较悬。目前我们在医学上，我们都认为说丙烯酰胺这个东西，它本身就有神经毒性，然后在动物实验也被认为说它会增加有一些癌症的风险。可目前在人体上并没有证明说丙烯酰胺这个东西会增加人体的癌症风险，所以我们都认为说丙烯酰胺这东西化学物是不健康的。可是丙烯酰胺它就存在，它不是添加进去的。比如说我在什么烤薯条啊、炸什么洋芋片，其实它也不是你添加进去，主要是你高温的时间，温度越高，时间越久，越焦黑，可能丙烯酰胺的量也会比较高。除了臭大物件可能有致癌的风险，连这个早餐店的煎台其实嘛袂使忽视。餐点做好了后，加减会留一寡沙仔，这臭大的沙仔有可能掉伫下一份的餐点顶面。若是食落腹肚底，嘛有可能将致癌的果乳吞落去腹肚底。高温调理的环境下呢，这个清洁方式不当的话，就容易产生一些像多环芳香属化合物啊、丙烯酰胺等等这一类风险物质。有害物质呢，就会在这些细缝里面。那如果在经由这些容器调理的话，就容易跟食物做接触，那让食物的风险性提高。那你消费者要安怎撇开致癌的风险呢？减食煎的甲煎卤的，就算要食，起码莫食臭大的。要去倒一间食，嘛要注意一下，这间店的煎台偌久清一摆，这个芳内面臭大的物质敢有变清气？加一份注意，减一份风险，减一份蔬菜口感，却会使加一份身体健康。